什么要学这个循环语句呢？就是我们要操作这个数组里面多个成员，是吧？如果不用循环语句的话怎么样？我们是一个个的操作啊，比如说你有五个是吧，你可以写五句来操作是吧。如果一百个有一千个呢，你怎么写啊，是吧？是不是很麻烦呢？啊，那么的话我们就要用到什么，这个循环语句啊，循环语句。好，循环语句的话，那么我们这个 JS 里面什么主要是一个什么 for 循环是吧， for 循环啊，这个跟 Python 里面有点区别啊。 Python 里面是 while 循环吧， while 循环用的比较多啊，我们这个 JavaScript 里面是一个 for 循环啊。 for 循环的话，那么它就是什么呢，它是一个固定的写法是吧，固定写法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循环语句怎么操作数组啊，操作数组。好，比如说我来写一个基本的循环语句啊，来看一下啊，008这个 for 循环语句啊，循环好，这个 for 循环语句的话是我们 JS 里面经常用的啊，经常用的一种写法啊。好，那么 for 循环是怎么写的呢？比如说来一个 for 是吧，啊 for 啊 for， 然后的话一个小括号啊，然后它这个固定写法，比如说 var 先定义一个 i 啊， i 等于零啊， i 等于零，然后的话怎么呢，分号是吧， i 如果是给它一个条件，比如说 i 小于9是吧， i 小9的时候，然后什么呢， i 加加是吧， i 加加，这个加加我们刚才讲过吧，加加是什么，就是加等于一，是这样的。好，然后的话干嘛呢，然后的话我让它做一件事情是吧，比如说 alert 一个什么呢， alert 一个 ok 是吧。好，这个的话干嘛呢是吧，那么这一句的话它要执行九次是吧，从九次啊，比如说 i 等于零的时候，然后弹一个 ok 啊，等于一的时候就弹一个 ok 啊，我给少一点吧，给个五吧啊，要不然弹的太多了啊。好，来看一下啊，好，这么写完之后我们来运行一下是吧，运行怎么样呢，这个时候是不是弹一个 OK 啊，好，再弹一个是吧，再弹一个，再弹一个啊，再弹一个是吧，弹完的，完的是吧。那么这个时候怎么样，这一句话是不是执行的五次啊，啊五次它是怎么执行呢，首先是 i 等于0吧， i 等于0，然后是执行一次啊，好，然后 i 加加是吧， i 加是变成1吧，又执行一次啊，在 i 等于2的时候执行一次， i 等于3的时候执行一次， i 等于4的时候执行一次啊。好， i 等于5的时候怎么样，通不过吧，通不过啊，通不过的话怎么样，就不执行了是吧，所以是0 1 2 3 4是吧，总共是5次吧，是5次啊，啊就执行5次啊。好，这是关于 for 循环啊。好，那么 for 循环跟我们数组有什么关联呢是吧，我们这个东西 i 是不是可以作为这个数组的下标啊，那么就可以怎么样，是不是操作这个数组啊，操作数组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好，首先来看一个简单的数组，比如说我这里面定一个什么，定一个数组啊，在这里面定一个数组，比如说这个a list 是吧， a list 等于什么呢，等于一个什么呢，这个啊，比如说这个 a 吧是吧，然后来一个 b 是吧，再逗号来一个 c 啊，逗号来一个 d， 是不是这样的 d 啊。好，然后的话干嘛呢，我想分别把这个数组里面每个成员给弹出来是吧，那么这是怎么做呢是吧，怎么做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如果分组想弹出来了怎么做呢，比如说 for 一个什么呢，一样的话一样的来一个什么 for 循环吧， var 一个什么呢，也是 i 等于0是吧， i 等于0啊。好， i 小于多少呢，小于多少呢，我们可以用它的什么呢，这个长度来作为这个什么区间吧，它的长度啊。好，它的长度的话我们可以什么这么写啊，先这么写啊， a list 它的什么 length 吧，是不是可以啊， length 啊。好，然后是什么呢， i 加加吧， i 加加啊。好，然后怎么样，再来一个什么呢，弹出它的每个成员，那么就是 alert 一个什么呢，这个 a list它的什么呢，第几个是吧，第几个的话是不是可以用 i 来做啊是吧， i 作为它的下标，是不是这样的，是不是 i 呀、啊、这就是弹出来的。好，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啊，
好，这是关于这个什么呢？这个例子啊，来看一下它的效果啊。好，那么分别弹出这个 A 吧，弹出这个 B 是吧？弹出这个 C 是不是这样的？这个 C 啊，弹出 D 啊。好，弹完之后就没了，是这样的。好，没了啊。好，那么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地方的话，实际上有一个优化的这个区间啊，有一个空间啊。我们这个句子怎么样？是不是要执行什么呢？四次啊，每一次它这个地方是不是都去读一次啊？都去找一下它有几个啊？找一下是几个？这个是不是每一次什么都执行一次？是不是影响性能呢？是吧？如果是一个具体的值的话，它这个句是不是不用再执行了？是吧？不用再执行了啊。那么我们可以这个地方可以怎么优化呢？我们可以这么优化啊，比如说来一个什么呢 ？I len 是吧？假设就等于这个什么呢 ？A list 它的什么呢 ？len 是吧 ？len 啊。好，然后的话，这个是不是存了它的长度啊？然后我把这个长度加到这里来是吧？放到这里来啊，这个是不是可以优化一下啊？啊，优化一下它的什么？这个什么？它的这个程序执行的这个性能啊？好，这是关于这个。这是一个细节啊，这是优化的一个细节，就是可以什么，就是让那个程序执行的快一点啊，是这个意思啊。好，这是关于这个循环啊，这个循环的话应该怎么样呢？应该不是太麻烦啊。好，这么写啊。好，那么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吧，看一个例子，就是说结合数组和这个循环的例子啊。好，什么例子呢？就是。这样一个例子啊，就是说我们后面就会经常做的啊，叫做什么意思？比如说这是刚才做的是第一个例子吧，是吧？第一个例子啊，好，第二个例子干嘛？就是将数组里面的数据放到页面中的列表中啊。好，我们经常做的这个什么，把数据放到列表中啊。好，来看一下这个例子啊。好，这个例子是怎么做的呢？来看一下啊。好，008009啊，这个是什么呢？循环。循环将数据啊，数据放入到页面中啊，页面中，好，好，这是什么数据呢？比如说这里来一个啊，先写一下啊，好，这个时候的话是怎么做呢？比如说我这里读了一些数据过来了啊。从数据库读一些数据过来，比如说什么数据呢？比如说来一个这个A list 是吧 ？A list， 好，这样一些数据是吧？好，这些数据是干嘛的？就是说一些中文名称是吧？比如说是比如说我们前面做了一个什么电影排行吧，啊，电影排行啊，比如说这里面我们前面做过一个类似什么的例子呢？就这里面有个这个属性是吧？好，这个属性里面我们上次做过一个这个例子啊，是这个例子啊，是吧？这个例子比如说这些数据是什么呢？是从什么数据库读过来的，我现在什么呢？人为的放到页面上去啊，放到页面上去啊。那么的话比如说这第一个是什么呢？美人鱼是吧？美人鱼啊，美人鱼，好，这是第一个数据吧。好，第二个数据是什么呢？第二个数据是疯狂动物城魔兽是吧？疯狂动物城啊，动物城，好，然后第三个数据是吧？记得这个什么呢？这个逗号要是什么呢？啊，英文的逗号啊，不要是中文的啊。好，这个是魔兽啊。好，第四个是吧？第四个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。这个什么呢？美国队长三是吧？英雄内战是吧？美国队长三啊，好，就这么写吧啊，三。好，第四个这个是什么呢？是这个啊，再写一下，随便写啊。好，湄公河行动是吧？啊，湄公河行动。好，假如说这几个什么呢？这几个排行是什么呢？我是从数据库读过来的是吧？现在我要怎么样呢？就把它放到页面上去啊。放到页面上去的话，页面怎么样呢？需要有一个列表吧，是吧？需要有一个列表啊。比如这样一个列表吧，比如说 UL 是吧？点 list， 然后里面的 LI 啊， LI 啊。
好，我先什么呢？先是什么？先写几个字吧，是吧？比如说这是美人鱼啊，好，这样的几个啊。好，比如说这里面是乘以一个什么呢？一二三四五，乘以五个是吧？好，这样的一个结构吧，这个结构啊。好，这样一个结构之后怎么样呢？我是什么呢？先把这个什么效果先写好啊，效果先写好啊。比如说这里来个什么呢？时代是吧？好，时代，然后的话这个 list 是吧？好，这个点 list 是什么呢？它有默认的什么呢？这个样式吧。好， list 的时代给它设为一个 none 是吧？然后的话 margin 啊 margin 假如说给它来一个这个，我看一下啊，按照这个来做吧，这个是300，然后高度是60是吧？啊，好，这个是 margin 假如说50px o2 是吧？然后零是这样的，零啊。好，然后的话pounding 给它给个设个零是这样的 ，pounding 设个零啊。好，然后的话每一个 li 啊，整体的给它个宽高吧啊，宽假如说是300px 啊。好，高度的话是6个是吧？5个吧，1 2 3 4 5 5 6 5 6 30是吧？也是300px 是这样的，300啊。300的话，那么每一个还有一个像素的这个1 2 3 4 5是吧？有一个像素的这个边框吧，是吧？有像素边框啊，来一个 border bottom 是吧？然后是这个是一像素 daughter 的是吧 ？daughter 的，然后来个黑色，这样的啊。好，那么这个高度应该不止吧？高度应该是305，是不是这样的？305啊。好，这个啊写出来应该是 li 的是吧？每个 li 啊，好，点 list 里面的 li 应该是这样子的是吧？高度是什么呢？高度是60px 啊，然后每个 li 的这个 border button 啊是这个，好，然后每个 li 里面的文字是60是吧？这个横高是60，封的 size 给它来一个什么呢？来一个16吧，16px 啊，好，16px， 好，这个时候写完之后来看这个效果是吧？看这个效果大概是这样子的是吧？啊，这样子的，好，那么那个背景图的话我们就不做了啊，背景图不做了，这个做的时候怎么样呢？我们是默认我们 UI 就是前端做的什么？这个数据都是假数据吧？这是随便给个文字什么，把它放到这里先看效果是吧？最终的话我们怎么样呢？是从数据库把这个数据读过来，读完之后，然后把这数据塞到这个里面来，是这样的，塞到这个里面来啊。好，塞到这个里面来是怎么塞呢？那么首先我是不是先要获取它？获取它啊，比如说我给它一个 ID 吧 ，ID 等于什么呢？也是等于 list， 是这样的 ，ID 也等于 list 的啊。好，那么我在这个页面上要获取它，怎么获取呢？就是需要写一个 window onload 吧 ，window onload 啊。好，比如说这个。啊 ，window onload 啊，好 ，window onload 啊 ，onload 等于一个什么 function 吧 ，function 啊，好 ，function， 然后的话怎么做呢？先有这个字符串吗？这个数组吧，啊，这个数组是什么？数据库读过来了啊，这一步我们先做不了，我们假如说已经读过来了是吧？已经读过来了啊，读过来之后，然后的话，我现在要放回到这个地方去是吧？放回这个地方去啊。那么我们做的时候怎么样呢？就把什么要放回数据，我们可以什么呀？先把它注掉啊，先把它注释掉，是不是啊？要不然就是空的吧。我们现在干嘛呢？我们现在要把这个什么呢？把这些数据，然后拼成这个样子啊，拼成这个样子之后，把它塞到这个里面来，明白没有？这样做啊，啊，塞到里面来啊。好，那么怎么做呢？就是这么做啊。比如说先获取一个什么呢？先获取它的认识吧，比如说挖一个什么呢 ？i 认识啊，等于它的什么呢 ？a list 它的什么呢？这个认识是吧？好，完了之后接着话我们干嘛呢？就用 for 循环来做啊 ，for 循环是吧？好 ，for 循环怎么做呢？啊，比如说for 一个什么呢？挖什么 ？i 等于0吧？啊，好。i 小于这个什么呢？这个 i length 是吧？然后怎么样呢 ？i 加加啊 ，i 加加。好，我们要这个 for 循环要干嘛呢？就是要拼一个这样的字符串啊，拼一个这样的 li 和反斜杠 li 的字符串，
然后把每一个这个什么呢，这个数据把它什么呢，塞到这个里面来，是不是这样的，塞到这个里面来啊。好，我们可以怎么做呢，我们可以这样子啊，先可以什么呢，先给它一个什么呢，先放一个什么空字符串啊，比如说我的先定一个空字符串啊，比如说 var 一个什么呢 str 啊，假设先等于一个什么呢，空的字符串是吧，这个字符串先是空的吧，然后呢我一点点的把这个字符串把它拼起来啊，怎么拼呢，首先是什么呢，这个好，这里 for 循环啊，然后是 str 是吧， str 是吧，我这个加等于，这个清楚吧，就每次在基础上进行加，加等于什么呢，加等于这个什么，这个啊，好，这个是首先是什么呢，li 吧是吧， li 啊，那么的话就是把 li 放进去是吧， li 是吧，然后在什么字符上，在我们 js 里面字符上拼接是这样子是吧，这是加号啊，字符上拼接就用加号，加上什么呢，加上这个 a list 的第 i 个吧啊，加 a list 它的什么呢，第 i 个是吧，好，然后再加上一个什么，加上一个反斜杠 li 吧啊，反斜杠 li 啊，好，这个记得都是字符串啊，要把它引起来是吧？好，反斜杠 li 啊，是不是这样的啊？反斜杠 li， 好，那么这个的话是要会拼几次啊？比如说它有这个五次，是不是要拼五次啊？每次拼这个是吧？拼这个赋值给它吧，好，接着再拼一个，再给它加上去吧。好，那么这个完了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啊。alert 一个什么呢，这个 str 给大家看一下最终弹出来是一个什么效果是吧，好，看一下啊，好，这个弹出来是不是这样一个效果啊，看一下是吧，好，这样一个效果啊，好，这样一个效果之后最终怎么样，我们要把它放回到页面上去是吧，页面上没东西吧，因为我把它注掉了吧，注掉了啊，好，最终把它放回到页面上去啊，放到这个页面上去，首先我们要获取它吧，啊，获取它啊，获取它，比如说我先挖一个什么的 OUL 是吧，等于 document 是吧， document 啊，点 get element by id 是吧，好，这个是什么呢， list 吧， list 啊，好，那么最后一次的话，最后一句是干嘛呢，就是让它的 inner html 就等于这个 str 是不是就可以了是吧，好，那么就是什么呢， OUL 点 inner HTML 啊，就等于这个什么呢 ？str， 好，就这个例子啊。好，这个例子应该是比较典型的啊。我们后面删数据的时候可能经常这么做的啊。好。